可以学乌兹播一天休3天，乌兹还抱怨拿不到米啊，乌兹播的确实少啊，成公务员了。说实话，我就这么烂下去播一天，我一样能拿钱，我为什么要休息啊？我再怎么，我就这么跟你说，我再怎么专注一天的直播，我也不可能比他们2天直播赚得多，所以说没办法呀，我只能这么烂下去，烂一天是一天，无所谓的，直播又不是彩排，是吧？怎么烂都行，做自己就好。那也是，那可能确实也没法上1身家，码头应该有上1身家吧，但是惹赛说他好像也没有啊，不知道真的假的，估计也差不多吧，应该也没有也正常，毕竟咱也不敢想，人家也不会骗我们，是吧？职业选手不骗人的，这人怎么样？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啊，这玩意怎么这么猛啊？这玩意怎么连这种东西都能单杀我？感觉男枪有点笨，这英雄没什么用。这种玩意怎么单杀我？夸张了，这不糟糕了。这他妈的这肾也太屌了，超模啊肾！我操，这肾狗，还好给男枪呢。建议打肾打不过是正常的，今天被肾康的。肾这个英雄有点猛的。你大罢了，还能升级的，真英雄！绞杀恶徒啊！还好我这版不缺男 ，Q 技能随便放。这也太阴了吧，兄弟！这狗剩是真厉害，这狗剩。这英雄跟个傻逼一样，玩不了。有点傻逼这英雄，强度很高啊！好难啊，这个狗剩怎么打啊？我地圣呐，怎么那么难打？太超模了吧？盗版的，难怪伤害低一些。反应不过来怎么办？这我还闹批了吗？是我还猜了吗？为什么反应不过来呢？I don't know啊。大错人了，好像没大错人，就是有点猛。哎呀，好难打，好难打，好难打！哎呀，不想玩，不想玩，没办法，没办法，玩不下去了，累死人了，完了，狗剩太强了。fuck you， 玩不下去了。我实力比这份的强得多啊，只不过我表现出来的样子不一样。我很牛逼的，想当初我1秒是我爆杀妈欧美职业歌汪的，塔下爆杀，怎么可能打不过这种胜呢？
你告诉我，单纯的我没认真玩儿，我认真玩1600分不得是我的了？嗯，那不得是我的分数啦？ 哎呀哎呀哎呀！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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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你怎么打到识破的？那是不还没消失吗？哈哈。怎么又来了？这怎么办呢？又欺负我，就欺负我这个4一级。圣的 Q 技能下半是能对防御塔打，那圣好像下半比较厉害一些。不过这英雄一辈子应该也摸不到塔，应该也没什么卵用。一个塔子只用怎么摸防御塔？好像。 我操，巴博！这不嫩了，看完了。再踢过来，无敌了这孩子。怎么办呢？上单差距了呀！还要把我单杀了，要，有够讨厌的。 啊！单杀我，你屌毛了这，无敌了。这玩意儿无敌了。投降吧，我们不是对面对手了。投降吧，大伙。不，14分在国服怒人上最高了，没有最高。南波尔那个什么磊子好像。 比他分高一点，好像1700-800分。套本那 Q。 干嘛非要阴阳我呢？眼你把咋了？左一太可恶了。这就没办法呀，我感觉。 哦，害人喽！所以我这么玩都有800分，那我要不这么玩，我不得他妈1800啊？嗯，我这么玩真的800，我不这么玩不得他妈翻倍啊？不得1600啊？嗯，问题来了，是不是这样子？算我不单杀没问题吧？我操，一排4，一排4才勉强吗？我应该给偷个屁股，偷个屁股没啥毛病。
好假，他妈 A 不出来，我操！他刚好一巴掌一呼死了，真是 Q 都 Q 出来了。哎呀，我有这个肾不共戴天呐，好讨厌这个家伙呀！哎呀，难受死我了，完了。这把是 Q 爽，这不得2000 Q 啊！结束了，终于可以结束游戏了。哎，完美的一天结束了。明天直播质量报高一点，好吧？211了，上大学了。明天玩的好一点吧，今天开摆了。